问者喜提一年以上七年以下的有期徒刑。有刑期的。有刑期的。今天真的出大事了，柯文哲的大秘宝真的出大事，因为柯文哲的原本这停车场案本来就很多事情，有违法营业、违法收租、有逃漏税，还有所谓的不法农地、特定农地不法使用的问题。结果呢，柯文哲今天就作秀嘛，找个挖土机来开挖，就没想到挖土机一挖下去，挖土机就冻结了，不敢再往下挖，因为挖到了一大堆的事业废弃物啊，或是建筑废弃物，目前还不确定是什么东西哦。里面大家可以看到，有所谓的钢条哦，有所谓的这个砖块，而且奇奇怪怪的水泥，全部都在这个土地上面。这第一件事情哦，为什么呢？一般的农民啊，种地上面种果子，下面种地瓜，柯文哲厉害了，上面种游览树，下面种钢筋水泥，还有事业废弃物，这个真的厉害，农业的奇迹。这一件事。第二件事情哦，柯文哲这块地真的非常非常贪。状况是这样的，2008年的时候，柯文哲这块地那时候买卖的时候，其实就已经有铺水泥。那时候铺了水泥的时候，我们看空拍图就停了非常非常多汽车。可是呢，依照我们的街景图哦，2017、2018、2019的时候，中间有几年是没有停游览车的。对，威朗东是有特别找出来的，中间是有一段时间那些水泥地都不在的。是长这个样子的，又重新恢复了生机的。可是呢，过程中在2019到2020之间，柯文哲又把这些树重新刨掉，再加上了这叫做水泥或者是柏油或者沥青，再盖上去。去停游览车，你的意思是说，他本来是停小客车，然后呢，他又把它全部挖掉啊，挖掉了2年的时间在整地啊，后来又铺平了，再铺上游览车，对，他干嘛那么麻烦？他中间挖掉，我们推测可能是想要买卖哦，好，可能是要买卖，对，所以才你要买卖农地，你要是农地的样子才买卖，哦，所以我们推测，所以这块地是有进化史的哦。2007年的时候是农地，对，2008年的时候开始整地铺上水泥，停了小客车。到2017、2018年的时候呢，又把小客车移掉，把整个水泥刨掉，让它重新长出树、长出草，试图要去买卖，买卖可能失败或怎么样，我们不得而知。可是呢，在2019、2020之间，又重新涂上了水泥、柏油、沥青，重新提上了大游览车。所以这件事哦，面临到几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，这叫做土地炼财术。什么叫土地炼财术？一块地被柯文哲剥了三层皮，第一层皮就是上面那层表土，因为它是特定农业用地，然后它的土壤是非常好、非常肥沃的。他把上面那层土壤刨掉之后，那批土是可以卖钱的，而且可以卖很好价钱，很多人是要去收购了。这是第一批，第二批就是在2019、2020年的时候重新铺水泥的时候呢，里面埋了事业废弃物或是建筑废弃物，对不对？我跟大家报告，大家不要觉得说我埋些钢筋水泥而已，这需要什么值钱的部分？有需要你拿出来讲吗？我曾经跟一个建设公司的老板聊天，这两三年因为事业废弃物的掩埋场越来越难找到，所以这些事业废弃物的处理费，你能想象多少钱吗？他一块地盖完房子要卖的时候，整个工程的事业废弃物在盖的时候。全部堆起来嘛，结果要清运，对不对？你猜，一栋房子就是我们看到那种大楼，盖完之后，它事业废弃物的清运费要多少钱？多少钱？2到3千万。2到3千万那么贵？后来你知道怎么处理？这个老板我绝对不会讲，讲会被杀死。后来埋在公社下面。哇塞！后来埋在公社下面。啊，如果我找一块地啊，柯文哲这块地，让这些事业废弃物填啊，我不就可以赚钱了？2、3千万，事业废弃物的处理费用在这几年也非常非常的贵。我最近我今年年初我家瓷砖看打掉重铺，我跟你讲，处理瓷砖打掉那个处理费比瓷砖还贵。这就是事业废，所以它的第二层就是它那块农地在2019、2020的时候把刨掉。重新买事业废弃物再填水泥的时候，这赚第二条钱，第三条钱就是它上面游览车的钱，所以这是柯文哲的土地炼财术嘛？那照这种土地炼财术，魏朗龙讲，这种叫做
废弃物处理法要面对1年以上5年以下的刑责啊。所以恭喜柯文哲喜提1年到5年的刑责嘛。然后呢，这块地还有第四层的炼金术。什么叫炼金术？我们刚讲嘛，第一层炼金术是土方好的泥土刨掉卖掉。第二层炼金术是把废弃物埋在下面，再赚一批废弃物处理的费用。第三个炼金术是我铺上水泥，我每个月固定收游览车钱，对不对？停车费。第四个，这个农地涨得不像话，涨价涨很多啊，涨到不像话。他之前不是说10倍还7倍？我特别无聊去找了龙恩段，好。在好运从化区农地，就是同一段旁边龙恩段的农地，我没有找建地哦，农地哦，你看上面都是农地哦，473坪，卖多少钱？几个零？1、2、3、4、5，尾巴是万，卖1亿1800万。哎、欸，柯文哲这一块有700坪，哎、欸，比这个还大哎、欸，400坪卖1.1亿。700坪当时卖2亿左右，1500万凹成2亿哦。对，哇，蛮厉害的。1500万，2亿，好不好？不是10倍，是15倍。然后柯妈妈说什么？他又没有赚多少钱。柯文哲，你们家价值观跟一般人都不一样哎。一个月收12万的租金，叫没有赚多少钱？1500万的地变2亿，说没有多少钱。事业废弃物随便填一填，你都赚1、2千万，就说没有多少钱。所以这个案子哦，我很期待看柯文哲怎么凹，因为他已经变成天大地大大事。新竹的大秘宝原来不在新竹棒球场，在这里。高鸿安挖了一铲之后，就再也挖不出第二条钢筋、第二个砖块。可是柯文哲这一块地满满的，高鸿安赶快去开挖。满满的犯罪证据。还有，我们来看这一张时序图哈。2008年就是柯文哲取得这个土地，然后他收了2笔钱嘛，一个是停小汽车，没错吧？一个是那个房租嘛，就是那个所谓的农舍。中间有2年是空的，这2年空的就是给土龙搞掉，空了以后他没有收房租，有嘛？哦，黄珊珊也有讲有收房租，可是这2年没有收任何的租金，因为避土啊嘛。对。接下来的2年是停游览车嘛？这个就是黄珊珊讲的，他要缴回的这个嘛。所以黄珊珊说要缴回的项目啊，包括这一个游览车了，包括这3笔房租嘛。房租的。这个就没有嘛。黄珊珊，那这一笔是什么？这一笔都不用缴了。这一笔的地主不是柯文哲吗？柯文哲24/5，这笔钱你要缴。第二个，这里为什么要重铺？刚清网讲得很清楚啊，我跟各位讲，如果原来停小汽车要变游览车，只要加厚就好了。10公分变15公分，因为他们家搞过的没问题。那干嘛还要尿起来？为什么要挖起来？跟各位讲啦，我跟各位讲一个例子，你就知道。你如果现在跑去宜兰啊，买农舍，你去看那个农舍写“售”，你去看它前面早就用老高买。为什么？它恢复农地的样子，即使原来有铺水泥，把它搅掉，这个时候才能过户嘛。所以我中间想买，我才把它重新挖起来。对，想讲啊，这个可能无多，无多就搁继续搁要停游览车嘛。要停游览车，这种电话是谁打给谁的？游览车公司靠柯妈妈，大家记住无？柯妈妈讲有人打电话问讲会当停无嘛，所以就打给柯妈妈。今天黄珊珊出来讲不是哎。黄珊珊说是那一个他们6个的代表人去跟游览车公司接洽的呢，对不对？他那讲的规样叮当起啊。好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黄珊珊讲了一个重点，他说啊，这个如果处分完啊，我们的获利要捐出来，有吧？他要讲这个吧？对对。柯文哲当时买多少钱？1500万。对。他可不可以今天卖1500万？没有啊，那价差很多哎、欸，都已经那么久了，两亿叫人家卖1500万，可不可以嘛？可以，可以啊，我认赔嘛。那我要捐吗？我没有捐啊，1500万，1500万减1500万等于零，对，所以我没办法捐，不好意思哦，因为我没有赚到啦，哦，所以没有办法捐。哦，所以价差如果我卖1500万的话，我不谈掉，我就可以不要捐，是不是？那我就把1500万卖给那24/5的另外一个人，让他变24/10嘛，卖你1500万，可以吧？没有违法嘛？可以耶。那个人只要拿1500万给我，我就不用捐了，我就不用捐了。所以这一条黄珊珊讲的还是废话，对不对？这第二个，
第三个，刚刚讲那些图嘛，他在2019年到2021年有重新铺上去嘛，给他二彩黑的是2009、2019年到2021年，车门上面两载来啦，从哪里载来的？这几年前，四年前而已。中华民国台湾任何地方的土方要移动啊，不管是喝土、歪土，被移动了对啊，全部都被管制了啦。嗯，要申请。还有一个通行证啊，一路零款，你哪块来砂石车啊？头前弄一个通行证，那个全部都要申请。这个时候是谁去运了这个？从哪里运来的？检察官要进场了啦，检察官要进场了。而且这是一个很好的良地啊，那工业特定农业区的地，起码被破坏了。这件事情，新竹地检署检察官一定要介入。好，这第三个，第四个，高虹安现在正从美国赶回来的路上，他把土送去了吗？一定要紧嘞，那个土不能被运出去，因为那土一定要检查。另外一位，这一位很重要的人物，谁？国昌老师来了。黄国昌竟然有去这一块地？国昌老师来了，他是2019年的时候去抓韩国的。国昌老师来了，说这里是一个农地。怎么可以控制？喜欢拍背影的男人，国昌老师来了。结果他去的是韩国瑜的地啊，所以呢，请国昌老师立刻赶到现场，看一下这个前几年韩国瑜的地跟现在的地有没有长得一样，谁都说行了呀，不是吗？这欧雷上面敏家，哇，当时他还咨询这个国产署的署长讲，来对什么物件？你要哦啊，我今来对有有毒的植物啊！哎呦，国昌老师，我把这里面的韩国语啊，全部改成柯文哲这个新闻稿可以继续用。可是他这次要当柯文哲的防腐剂呢？防腐剂对，所以呢，国昌老师这几天应该开直播讲解，就是说废弃土方这样乱运会发生违反哪一条？良田被污染违反哪一条？然后呢，这个逃漏税这到底要补税补多少？哈、哦，然后呢？不实交易，如果接下来柯文哲卖1500万给另外一个24/5持份的人，然后获利零不用捐，这有违反什么样的法律？这国昌老师应该今天银行会开直播，甲大家解说吼清楚。重点是这件事情，新竹地检署一定要介入，而且应该有人会被移送法办。